本视频主要演示运云猫 8.7 旗舰版的云自动功能，分为2个部分。第一部分解释云自动功能，第二部分演示云自动功能如何使用。第一，背景。由于电报风控越来越严格，所以为了大家更安全的运云频道，我们工作室研发了这个功能。解释步骤1：把别人频道的资源搬运到我的频道，我的私有频道也叫做云仓库。第二，生成预览资源发布到公开频道，并且生成一个完整版的机器人链接。用户可以点击这个链接来获取完整版的资源。原频道就是别人的频道，云仓库就是从别人那里搬运到的资源存放到我自己的频道。逻辑：先搬运别人的频道，然后生成视频、图片，发布到公开频道，再生成机器人链接。机器人，用户可以通过点击机器人链接获取完整版资源。好，接下来进行演示。这里有一个别人的动画资源的完整版的频道。这里是我的动漫收藏的一个频道，就是我的动漫收藏预览公开频道。云猫机器人，第一，复制云猫机器人的链接，然后把它加到我的私有云仓库动漫资源收藏，把它添加成管理员，点击保存，然后云猫机器人就成为了我这个仓库频道的管理员。然后这个是公开频道。好，我们打开运云猫。点击添加云自动，这里有一个来源频道，就是别人的公开频道，复制别人频道的链接，粘贴到这里。第二个是我的私有频道，就是我的仓库频道，复制这个频道的频道 ID， 粘贴到这里。这里有一个重点教程，重点教程讲解的就是把云猫机器人添加到私有仓库频道，并授予管理员权限。公开频道，这个是我的公开频道，复制链接粘贴到这里。好，采集别人频道的资源类型，推荐勾选包含视频的消息组。接下来是预览频道发布资源类型，默认是图片、视频，我也要勾上视频。预览视频规则，我选择按比例模式，10%比例。搬运方式，可以自动方式，可以强制下载方式。本次我演示强制下载方式。随机模式、顺序模式、循环模式。本次演示顺序模式。顺序模式需要一个资源开始 ID， 来到别人的公开频道，右键复制铁质链接，粘贴到这里，找到这个就是资源 ID， 然后开始 ID 就写这个 ID。为了演示，我只演示2个资源，搬运2组资源。基础条件，资源过滤条件，判需选择。预览频道资源处理，可以加图片模糊，也可以加防剧透。我们看一下教程。这图片模糊，模糊前后对比；防剧透就是动态蚂蚁线、周盖图片或者周盖视频。水印、尾巴、T1 规则都是以前的。完整版链接文案配置，不绕扣字体，看下教程，不绕扣字体会比较好看。这个文本可以添加纯文本，也可以加上一些小图标。为了简单，我就只添加纯文本。添加原视频时长信息，可以勾上也可以不勾，看下教程。勾上之后就有原视频完整版时长信息。广告不启用，输入一个名字方便你记忆。这个是演示，我就加上演示2个字。好，点击保存。好，有定时模式和监控模式。本次演示定时模式，给大家看效果。我点击手动执行一次，它先会把资源下载到本地，然后再上传到我的云仓库，就是这个动漫收藏。因为我选的是强制下载方式，你可以选择自动模式，效率会更高。目前网速还是比较可以的。现在是晚上时期，网络拥堵高峰期，能达到这个速度还算可以。好的，马上就搬运完成，3分29秒，然后正在生成预览视频，预览视频会发布到这个公开频道。好，公开频道预览视频是20秒钟，原视频是3分29秒。要这个就动态蚂蚁线，就是刚刚勾选的防剧透。这里点击查看完整版，点击 Start， 进行人机验证，然后就会发布给我回来这个完整版视频。好，接着进行第2个视频，也发布成功，搬运成功，然后正在生成预览资源，预览资源也生成成功，发布上去，点击看完整版。好的，这就是云自动的功能，大家学会了吗？